大家看到没？现在看到这些东西，来，大家看到吗？我要搬家了，现在我就开始收东西了，看到没？我要去哪里住？你们知道吗？我知道你们不知道。来，我跟你们说，我今天要去皇帝那边住了，我要过去了，我们要搞基了，写好了。可怜了。快点订阅。看到这些东西真的很烦。哎呦，我们休息一下啦，对不对？今天还有麦克风、键盘、笔记，哦，搬过去好麻烦。然后外面在下雨。我跟你们讲啦，这个计划呢，其实已经很久了。我跟皇帝要一起住了，这已经规划很久了。就是在等他那边装潢装好之后呢，方便一起拍影片啊，那些有的没的，好不好？啊，等一下呢，我会把这些东西收一收啊，就弄过去了啊。然后过去会看到皇帝啊，皇帝，我要看他把我房间弄得怎么样，好不好？我们敬请期待。我们先继续收东西。可怜的男人，淋雨天在搬家，怎么那么可怜？有吗？你有很累吗？累。我们现在呢在车上啊，现在我们车上满载，快来，我们画面给你们看一下，都是东西，连包含我们现在女朋友手上也在拿着我生命的荧幕，这荧幕已经刷坏过一次了，所以我们格外的珍惜。你现在呢，我们要去前往彰化哦。他妈的又在下雨吗？全身湿哒哒的，我真的快惊吓了，每次只要拍影片就会下雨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是我长得太帅了，对不对？宝贝，对不对？我不想讲话。哎、欸，好了，我看到没？全湿哎、欸。哎，没办法、啊，工作了。啊，现在我们就驱车前往去深港。好，我们的新家就在那边，我们要过去坐皇帝两圈，走，出发。现在呢，我们要前往高速公路了。我们路程在15分钟了。哦，好紧张哦，我们在15分钟就要到了、欸。我、哦、干，我的新家。好，再来给你们看看，我们要走了，看到没？还是在下雨，一样在下雨。没有，雨停了。还在下雨，还在下雨啊！啊！皇帝，皇帝，你看，皇帝在干嘛？真的是呢，我的工具人怎么那么慢？大小我已经搬完了，走啊！啊，走啊，继续搬啊！你都还没搬上来，你都要走上来，他们你出事没搬？我怕你出事情。我们先反问一下，你对于空花蛇要来跟你住有什么感想？完全不想。我知道他非常的开心，对不对？完全不想。你看，看他这个表现，让我影片好看一点。好，来再说一次哦。哎、欸，你对于跟空花蛇住有什么感想？很不想，我感觉就还没吵。好，我来挑，干你这个沙小啊，谁锅？没有，那只是灰尘味。干你俩这一步就谁锅、啊？你俩嘞？你这厨师第一步就没用，可怜呐。这个啦。啊？不然这个是什么？是衣服啊，衣服放哪？这个跟这个。啊，那个，那荧幕，你拿来带那个。好，拿来带。很重。因为那个是电脑费，你要搬家都是以电计价，我已经拿底盘接了。好，等下给你3块钱。这个那么重，你好意思要拿？哦，这个其实也很重。你现在就得把剩下那三个都拿上来，就是荧幕加。那你会看到我再买一台荧幕吗？哦，可以啊。没办法，这个其实也很重。哇，送棉包好脏！其实雨婷还要一只手，你知道吗？啊、那我一只手拿这个好，好我一只手走。不行。是舒服吗？还是吗？快一点。OK， 慢点。好，各位观众，你们看，这就是我未来的新家。我们看看我们的皇帝给我的床。帮我介绍一下床。介绍这个你帮我准备的小床。你看这个脚筋还抓过。
稳的，你家的猫如果来要抓，我已经不会心痛了。好，各位观众，啊，其实是因为某些因素呢，所以，哎呀，各位观众啊，现在呢，我们有一个困境，就是呢，我现在摩托车卡在家里啊，我现在只有一个人，没办法移过去。我找到一个好方法，摄影师，你要不要帮我骑摩托车过去彰化？不要，你自己骑。为什么不帮我骑？是没有脚啊。我没有脚，我没办法走啊。Oh my god！ 怎么会这样？出车祸了。好啦，各位观众，现在呢，我们还是老老实实的骑车过去彰化了。大家看一下我的摩托车，有没有看到？是非常的漂亮，这陪伴了我好几年了。我们现在出发了，我现在要享受骑车的感觉。拜拜。我回来了，好啦，摄影师你自己骑，摄影师你自己骑，拜拜。Hello， 各位观众，经过了几天呢，我们终于把它弄好，等下给大家参观一下我的房间。皇帝买了什么东西给我们呢、啊？作为租客，我们是不是要刁难，还是房东刁难我们呢？我现在跟皇帝要住一起了，啊，好紧张哦。好啦，大家给你们看一下我之后的房间。我的房间呢，其实是还不错了，我把它弄得还蛮好看的。来，进来大家就看到有一只猫在迎接我，有没有看到？鸟鸟。好，再来，来我为大家介绍一下，这就是我们的厕所。这厕所是蛮好看的，你看，哎，帅。然后这边，然后尿尿，然后马桶，这些有的没的，其实还不错看，带大家参观一下。再来，我们走进来。这就是一个很大的床，皇帝买的床真的很大，妈的，我一个人睡那么大，好好害羞哦。再来就是，哎，这边的一个沙发被皇帝的猫抓成这样了，好不好？来，在映入眼帘就是我工作的地方，有没有看到？哦，在这边的环境下工作舒服的很，好不好？来，再来就是一个小桌子，可能吃东西啊，放一些有的没的杂物。然后这边的采光是非常好，一早上起来，你会直接被太阳晒醒。这床是真的很舒服，我弄给你们看。大概就是这个样子，我们这个走的就是舒服的路线。我很感谢皇帝给我们那么好的环境啊，好不好？我们就是一个合伙了，我们要一起工作了，好不好？嘿嘿，不爱。